这是国外合法捕猎视频，大家请勿模仿哦。因为野猪在国外已经泛滥成灾，当地出台政策，打死一只野猪奖励100米。小哥二话不说带上小狗过来为民除害了。猪八戒刚从红浪漫出来，被媳妇逮个正着，吓得埋头往前跑。他是万万没想到，今天一家老小的小命都要断送在小哥手中了。小哥一脸的胸有成竹，看着猪八戒在草地上狂奔，等待着时机。猪八戒察觉到了不对劲，开始灵活地更换走位，风骚至极，难以被小哥捕捉。小哥的枪法神乎其技，他自信地射出花生米，一发入魂，直接命中猪八戒及八戒媳妇的腹中。小哥赢得了开头的好彩头，笑得合不拢嘴。猪八戒夺命狂奔，但小哥可不会让这两个调皮的家伙就这么在眼皮底下逃脱。再来一粒花生米，直接命中目标和八戒媳妇，将他们一同带走。以下是动作慢放，各位老铁们请欣赏。远处传来野猪们的尖叫声，他们开始惊慌失措，赶紧通知七大姑八大姨们疏散逃离。野猪们顿时心跳加速，七上八下，撒开四蹄，赶紧逃窜。你还别说，野猪还是有点脑子的，但不多，边走边在路上找吃的。不愧是以吃闻名的动物，小哥丝毫不慌，这都在他的计划之中。他目不转睛地看着野猪们，野猪们的神情渐渐放松下来，把小哥忘到脑后。小哥决定给他们一个教训，一粒花生米擦着猪毛飞过，这一下把野猪吓得尿都流了出来。野猪对当地人的生活产生了严重的影响。野猪在觅食时会摧毁整片土地，使得农田和水域变成了一片荒芜，有时候也会偏离植物性食物，捕食牲畜，给养殖业带来威胁。野猪所带来的问题不仅仅停留在经济和生态层面，它们还携带了大量的疾病和寄生虫，成为潜在的威胁。野猪的数量急剧下降，队伍里的治理担当感受到了危机的临近，迫于形势，不得不做出艰难的决定。在这场凶险的猎杀中，他决定以身作饵，用自己的生命吸引住小哥的注意，为其他成员争取逃跑的时间。他的心脏蹦蹦直跳，仿佛下一秒就要跳出来。小哥不辜负他的心愿，直接送他归了西。远处猎杀依旧，这一路全是刀了，看得小哥那是喜笑颜开。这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接着看。老毒物巨蜥瞅准机会爬到野牛身边，不等野牛有所察觉，猛地咬住野牛的腹部，仅靠一口唾液便让水牛轰然倒塌，这杀伤力太强悍了。野牛已经负伤难以站立，而巨蜥并没有因此而罢手。科莫多巨蜥的残暴并不局限于捕食，它们甚至连自己的同类也不会放过。成年的巨蜥可以吞食幼崽，甚至在某些时候，它们也会攻击其他的成年巨蜥。此时，巨蜥开始撕裂野牛的耳朵，野牛的眼神充满了无助，它对于巨蜥的攻击毫无还手之力，只能在痛楚中呼叫。巨蜥却丝毫不为所动，他只知道今天又有一顿美味的晚餐等待着自己。作为地球上最大的有毒动物，科莫多巨蜥展现出的凶猛和残暴让人不寒而栗。巨蜥的唾液中含有剧毒，这种毒液能够抑制血液的凝固，使得伤口无法愈合。每一次的攻击都让野牛的伤口变得越来越大，血流不止。尽管野牛奋力摆脱可恶的巨蜥，但巨蜥如同狗皮膏药一样粘着不放，持续地对野牛进行残酷的摧残。
野牛的努力只是徒劳。时间悄悄溜走，野牛的伤势却一直无法愈合，体力逐渐消耗殆尽。水潭成了病菌繁衍的温床，那不可愈合的伤口好似一扇大门，为致命的细菌敞开了入侵的通道。巨蜥深知这一情况，决定爬向岸边，等待着命运的呼唤。它的身躯庞大而肥壮，悠然自得地蠕动着，一步一步地靠近目的地。仰头仔细地审视着天空，思绪或许正在游走于自己的领地之间，头部左右摇摆，警觉地观察着四周的动静，保持着对周边情况的高度警惕。自己努力捕猎而来的猎物，千万不能让其他的猛兽轻而易举地夺走果实。幸运的是，周围都是两脚兽们，相对而言还算是相对安全。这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接着看。太残忍了，硬生生被扯下皮衣。画面中，小鹿被巨蜥折磨得死去活来，它无路可逃，被巨蜥的细菌侵入体内，痛苦难言。小鹿内心充满了恐惧，哀嚎声响彻草原。巨蜥毫不急躁，攻击着他的后盘，仿佛在告诉他你无法逃脱。小鹿身受重伤，挣扎着想要逃离，用头部撞击着巨蜥，伤口疼痛难忍，奔向河水求生。巨蜥紧追不舍，狠狠地咬住了小鹿的脖子，加大了撕咬的力度，试图将它推出水面。水中的战斗更加激烈，小鹿拼命挣扎着，巨蜥则紧紧地咬住它的脖子，不愿放松分毫。在绝望中，小鹿用尽全力反抗着，拼命挣扎着，试图挣脱巨蜥的魔爪。巨蜥则不甘示弱，继续加大力度，试图将小鹿彻底击败。生命的顽强让小鹿焕发出了无穷的勇气，它不愿成为巨蜥的美餐，不愿就此放弃生命。在河水的拥抱中，他与巨蜥展开了最后的搏斗，捍卫自己的生存权利。他知道，如果上岸，就必死无疑。巨蜥见小鹿如此不合作，怒火已经达到了极点，决定给他一点教训。用尽全身力气，三嫂将小鹿的皮衣扯裂，但小鹿似乎并未感受到疼痛，他眼中透着坚定与决绝。小鹿的脚长而锐利，直接用尖角撞向三嫂，或许还有逃生的机会，可惜了，他并没有这么做，真是白长了双鹰卷。三嫂看着不服的小鹿，再次扯下一大块皮。三嫂的拉皮技术无疑是非常残忍，小鹿已经痛得浑身麻痹，几乎无法动弹。他的眼中充满了绝望和无奈，面对着死亡的威胁，动物界的生死搏斗往往是残酷而无情的，弱肉强食的法则在这里达到了极致。上集至此结束，下集就是巨蜥扯烂胃泡，画面稍显恶心。那就这样了，老铁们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接着看。画面中，一头水牛陷入了一群狡猾狮子们的袭击之中。这头水牛体型庞大，在多只狮子的围攻下，它显得孤立无援，被狮子们迫使到了绝境。狮子们不讲武德，直接对准水牛的屁股发动攻击，让水牛痛苦不堪，发出阵阵悲鸣。在这危急时刻，水牛的同伴们意识到了它的危险，纷纷折返回来，试图攻击狮子进行营救。水牛突然向前冲，用庞大的牛角威慑住一些狮子，
迫使他们暂时退避。这给了水牛的同伴一些时间，企图救出受伤的水牛。水牛看着受伤的兄弟，询问是否还能跟上大部队。受伤的水牛无力的哀嚎，表示伤势太重，无法继续前行。水牛意识到气氛不对，试图逃离，却被雄狮追上。雄狮们发动夹击，其中一只跃步跳上水牛的背部，用体重压倒水牛，巧妙地锁住水牛的喉咙。另一只雄狮则狠狠地撕咬水牛的肚皮。母狮们看到雄狮们英勇的身姿，纷纷感慨，打算加入战斗。出乎意料的是，母狮们突然之间发生内讧，彼此争斗起来。雄狮试图拉偏架，却被母狮后退了。水牛的皮糙肉厚，雄狮们费了颇多力气，才最终制服了它。站在原地的雄狮咆哮着，向周围的掠食者发出警告，展现出对领地的强烈守护欲望。画面一转，母狮的眼中闪烁着饥渴的光芒，盯着远处的野牛群。他已经很久没有尝到野牛肉的滋味了。对于这顿美餐，母狮几乎是饥渴难耐。远处的野牛群中，一头警觉的野牛发现了母狮的行踪，发出一声警报，牛群瞬间四散而逃。母狮立刻展开了追击。勇敢的野牛看到母狮，牛脾气瞬间被点燃，他的勇气最终被母狮的狡猾和力量所压倒。母狮狠狠地咬住野牛的屁股，不让它有丝毫的乱动。野牛试图挣扎，但母狮的力量异常强大，让野牛束手无策。母狮的攻击组合如行云流水，将原本疯狂挣扎的野牛拿捏得死死的，甚至连尿都被吓了出来。野牛不甘心束手就擒，但母狮如同死皮狗皮膏药一般，不管野牛如何反抗，都紧咬不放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母狮的优势逐渐显现。野牛开始怀疑自己的牛声。野牛的脾气再大，也在母狮的面前显得微不足道，而母狮的毫不松口的态度让野牛开始怀疑，难道他就要在这样的情况下认怂，乖乖躺平等死吗？是的，只能等生命之火熄灭，别无他法。毕竟受伤这么严重，就算侥幸逃脱也活不了多长时间。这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接着看。画面中，野狗群来到猎狗的巢穴，决定一雪前耻。为了保护幼崽的猎狗勇敢迎敌，它能成功保护幼崽吗？我们接着往下看，野狗和猎狗的深仇大恨，3天3夜也说不完。野狗们只要逮到机会就要搞事情，他们已经做好为猎狗掏缸的准备。面对这个只有一只成年猎狗的家族，野狗们充满了信心。猎狗，尤其是这只作为妈妈的猎狗，勇敢地迎接野狗们的威胁，毫不示弱。为了幼崽，二哥决定先下手为强。猎狗虽然体重咬合力都远大于野狗，被誉为纲常客主人，但是架不住副主任狗多势众，团战的时候尚能你来我往，可一旦落单就会被打成落水狗。通常情况下，猎狗以掏缸其他动物而著名，甚至追逐狮子并咬它们的屁股。然而当面对更加灵活多人作战的野狗时，猎狗也不得不退让，这或许就是一物降一物。为了避免菊花的开花，猎狗不得不夹着尾巴，但为了幼崽它丝毫不惧怕，野狗们被吓得一退一退的。很快他们又重新组织进攻。如果放在以前，落单的猎狗断然不敢单挑野狗群，但它已经没有了退路。如果它自己逃跑，那么小猎狗将无法幸免于难。还好小猎狗很勇敢，对着野狗吼叫威胁，给了妈妈一点支持，但野狗们始终无法形成包围圈，也就无法掏缸猎狗母女。野狗们也不傻，狮子挑软的捏，想偷袭小猎狗。愤怒的猎狗妈妈不顾一切地冲出去撕咬野狗，大有你冲我来的意思。小猎狗也非常给力，冲过去帮妈妈。随后猎狗妈妈无畏地顶到最前面，摆出一夫当关万夫莫开的架势。久攻不下的野狗群发现没有太大的机会，纷纷决定撤退，不再浪费时间与体力。看到怂了的野狗群，小猎狗自信心膨胀了，走到马路上挑衅野狗。不料暴脾气的野狗回头就要教训他，吓得小猎狗一缩脖子退了回来。猎狗妈妈不放心地盯着，退役已定的野狗并不恋战，转身离开了。猎狗妈妈成功地保护了幼崽与自己。
猎狗与非洲野狗之间的明争暗斗，一直以来都是非洲大草原上的一场壮烈角逐。一般情况下，猎狗在单条野狗时通常处于有利地位，一头猎狗可以轻松对付3只野狗。因为猎狗是非洲大草原上的顶级掠食者之一，拥有强大的猎杀技巧和锋利的牙齿。然而，有趣的是，尽管猎狗在体格和力量上明显占优势，它却最怕野狗。这并不是因为猎狗对野狗有深仇大恨，而是因为野狗群体的团结和合作能力极强，它们在猎杀时配合默契，可以迅速包围和攻击猎狗，令猎狗陷入极为危险的境地。野狗群遇到孤立的猎狗时，通常会发动集体攻击，不给猎狗逃脱的机会。猎狗为了自保，会采取一种滑稽的举动，即抬高尾巴，做出护肛的动作。这看似滑稽，实际上是猎狗的自卫反应。因为猎狗和野狗都擅长掏肛这一致命攻击技巧，所以它们在遭遇时都会采取防御性的姿势。需要指出的是，猎狗和非洲野狗虽然在形态上有相似之处，但它们并不属于同一类，因为猎狗属于猎狗科，而非洲野狗则属于犬科。这2种动物的生态习性和行为差异较大，所以它们之间的相处并不友好。非洲野狗的团队合作和迅猛攻击令猎狗感到最为担忧，毕竟自然界的竞争总是充满挑战和未知数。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见。